换句更简单的话说，你有没有对你合作过的女艺人动过心？我觉得这个再这么说吧，合作过的女演员谭松韵、周雨彤、吴倩，请排一个心动值的顺序。哇，这个很考验智慧哦。等一下，是哪三个？都哪三个？什么？什么？有没有也有喜欢音乐的？我记得好像谁，张新成啊，我会。家里水都淹这么高了，还在弹钢琴。妈妈都飘走了，还在弹。还在弹。海上的钢琴家吗？冰箱都飘走了，也还在弹。来来来，当时那个什么贝多芬，那是不是？哇，好棒呀！那么回到那个被淹水的晚上。好厉害啊，在一个夜黑风高的夜晚，你现在是妈妈，你现在是妈妈，妈妈游出去，星辰出去，星辰星辰吃饭了，星辰还在谈呢，妈妈划着小艇过来说，哇哇，好棒哦，真的。哇，好厉害啊。你这个起码八级以上的程度哦，是。哎，帮我搞一个那个，我们大家都会的。好。什么歌呢？嘿 ，1 2 3，对。还真奇怪，还真奇怪，来就我能听见没？进去弹琴的时候，对，很好的一个配合，圆梦了，圆梦了。杰哥，你是不是会打架子鼓来的？杰哥会打架子鼓，哇，厉害了，你们俩。接下来你们就对星辰吧，你来唱是吧？我唱啊，我得来猜一个，不猜不行了。来，你猜，我来，你猜可以。我觉得迪哥加小杰哥应该就涵盖了所有的歌吧。你俩猜吧。哇塞，强强联手。来，我先看看你。这是一个老太太，她要。小东西 sell， 孟婆，他说他的东西非常好。明天我要嫁给你。然后，你继续形容，几个字。他是一个老太太，要买东西。这一共是有八个字的一个老太太。这个老太太她姓什么呢？我哪知道呢？你又没唱。老虎的脑袋像那个字。汪老太太。对，汪老太。汪老太太。王婆卖瓜，自卖自夸。今天我要嫁给你。王婆卖瓜，自卖自夸。今天你要嫁给我。今天你要嫁给我，王婆卖瓜，自卖自夸。我们说完了。他们周柯宇先说对的。啊啊！对，杰哥你们答对啊。周柯宇，哼。好，下一题。来，这是一个歌舞片，它有四个字耶，来自好莱坞，大概是6年前上映的。
一男一女的爱情故事，已经知道了，我们就猜歌。一男一女的爱情。就是爱你爱乐之城，爱你爱乐之城。对，对了，我们唱对了。对，陶喆都跟我们想了半天。下次我猜出来以后，你就不用唱了。下一题啊。首先我说这首歌三个字，歌名已经知道了，开始形容吧。它是讲一个人的这个玩意儿，买到一百万张，它叫什么？白金唱片，白金唱片，日不落。对，得快，得快，快耶！这次不提醒，因为猜到的点儿都差不多了。对。2-1啊！恭喜你们队直接进成绩了，我们直接出成绩了。就赢了是吧？对，直接赢了。哇、wow ！接下来上场的这位选手张新成将用一曲《本草纲目》让大家感受滑流的魅力。我准备一下，我稍微准备。还有 dancer， 还有哦，哇，厉害了！哎呀，讲究，我是带团队来的。你看人家带团队来，还要对一遍，你看多认真。怎么来着？别练了。来不及了，彩排哎！哇！哇！这个选手在开演唱会吗？选手，这叫客栈好嗓子，你嗓子呢？我的嗓子我全在，我刚才自己哼的就那个。但是，我刚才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四位导师没有一位跟我这个拍零，那还有拷问环节吗？我们以为你后面才唱，这个才是灵魂拷问。我是觉得在这个客栈好嗓子展示一下我的舞蹈，也算是对这个节目的拓展性的一种拓展，所以看看能不能靠自己的独特风骚的舞姿能够博得评委们的喜欢。新成也演过很多戏啊，就你觉得一个好演员就是他在演对手戏的时候，他是不是应该对对手产生真正的感情？换句更简单的话说，你有没有对你合作过的女艺人动过心？我觉得这个再这么说吧，合作过的女演员谭松韵、周雨彤、吴倩，请排一个心动值的顺序。哇，这个很考验智慧哦。等一下，是哪三个？都哪三个？没关系，脑雾了已经。哪三个？谭松韵、周雨彤、吴倩。我想想，哎呀，这个东西。哎呀，戳中了软肋了，100了，爆表了，哇，100了，101了，想拍戏，他已经拿不到卡了，就别为难他了。谢谢老师，失败了。